这是我从野外采集回来的树脂，叫安息香。这个安息呢，不是躺下安息的意思，而是古时候一个国家的名字，叫安息国，大概呢就是现代伊朗那一带。安息香呢不单不是安息的意思，而且价比黄金，香气呢还特别的甜美。本草求真中记载说，安息香以之长熏，则恶气息绝而心肺皆沁，神气通畅。古时候安息香的主要产区呢，并不是安息国，而是印尼和老挝等东南亚国家。叫安息香呢，只是因为古安息国是丝绸之路上的货品中转站，商人们呢通过丝路把这种香料呢从安息国带到了我们国家，古人呢就误以为这种香料产自安息国，所以称为安息香。现在我们国家的广东、广西和云南等地都是安息香的产区，所以对于我们普通老百姓来说，现代的安息香呢也不再像古时候那么遥不可及了。